漫天的雪花，无垠的雪原，心中涌动着对自由的渴望和对未知的敬畏，对雪山呐喊，感受到生命的力量和宇宙的渺小。在银装素裹的世界里，感受大自然最原始的呼吸，寻找那些遗失在日常喧嚣中的宁静与深思。而问界 CM7 作为旅伴，成为我沟通自然的桥梁。它的每一次启动都伴随着对探索未知的期待，每次出行都在享受着空间的广阔和智慧科技的便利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在我的掌控之中。面对峻峭与险峻，问界 CM7 的四驱系统展现了它的力量与坚韧。1300千米的续航和强大的驾驭力，让我在这天地间自由穿梭，无所畏惧。配置的自动泊车想泊就泊，提供全方位的主动安全保障。载的鸿蒙智能座舱 3.0 和小艺智慧助手，不仅理解我的驾驶习惯，更能预见我的需求，一切都能通过语音控制，让我在行驶中始终保持专注和安全。在这个冬天，感受自然带来的震撼，有问界 CM7 陪伴，足够减少旅途中的疲惫。